大家好，我是小红，关注老年养生，关心老年人身心健康。阅读前请您动动手指点点订阅，您的支持是我更新的动力。在《良生我们可不可以不忧伤》这本书里有一句很经典的话，如果认定了一个人，认定了一件事，就走下去吧。人生很短，有些错过却会很长。人这一辈子不是在相遇就是在错过，兜兜转转到最后，留在身边的人才是最对的。可是谁又真正懂得珍惜呢？很多人都只是把爱当成消遣，轰轰烈烈爱一场后又亲手葬送了一切。只有少部分人会珍惜难得的真情，努力将爱长久地延续下去。延续真情最好的办法就是将彼此的关系彻底固定下来，以保证关系不断，感情不散。能这样做的人通常都是已经认定了不肯再放手的。认定是感情的最高呈现方式，认定了你的人会把你视为生命的全部，只要能让你幸福，他甘愿付出自己的一切。感情里面没有谁会随随便便就去认定一个人，除非已经爱到深处无法自拔了。所以当你被认定的时候，你就该明白自己就是天底下最幸福的人。可惜有的男人对爱的感知太不敏锐，明明女人已经有所表达了，男人却还傻傻不知。男人看不懂女人心，幸福就离你越来越远了。男人要知道，女人的爱是很容易察觉的，女人这样称呼你八成是认定了你，别不懂。一，老公。通常情况下，老公这样的称呼只会出现在夫妻之间，这不只是一个简单的称呼，更是一种身份的象征。如果两个人只是普通的恋人关系，感情还没有深如夫妻那般，女人就不会轻易将这个称呼叫出口。对于女人来说，只有被她认定了的男人才有资格听到这个肉麻的称呼。所以男人要知道，女人这样称呼你八成是认定你了，女人已经把她的爱寄托在了这个肉麻称呼里，你可不能忽视了她的深情。女人用老公来称呼你，说明她已经有了和你共度余生的打算。虽然不知道你是否也有这个意愿，但她还是想要传达自己的爱意。如果你身边的女人恰好开始这样称呼你了，你就该明白她的心意，她把人生中最重要的位置给了你，你可不要辜负了她。二，先生。或许在很多人看来，先生这个称呼特别疏离，但其实不是这样。先生这个称呼有很多不同的含义，对象不同，蕴含的深意也不同。用在普通朋友之间，这个称呼确实有些生疏，但是用在恋人之间就不是同样的意思了。有很多女人在向外人介绍自己爱人时，都会采用先生的这个称呼。前不久杨颖发声明就用了先生来称呼黄晓明，这是一种尊称和爱称，可很多人却揪着不放，认为这是他们感情破碎的证明。每一对恋人或夫妻都有自己称呼自由，先生恰好就是其中一种。女人在认定了你之后才会尊称你为先生，别不懂。如果女人并不爱你，那她就会在先生之前加上你的姓。如果女人只是叫你先生，就说明她对你的感情不一般，你可别误解了她的意思。三，亲爱的。虽然亲爱的这个称呼已经很普遍了，但其中蕴含的情谊还是少不了。如果彼此之间没有感情的话，谁又会用上这样的称呼呢？女人可能会用亲爱的来称呼她的好朋友，但不会用亲爱的去称呼一个男人。只有在他认定了这个男人之后，他才会如此大胆和直接。男人要知道，女人用亲爱的来称呼你，八成就是认定你了。对他而言，你就和家人一样，都是最特别的存在，所以他也愿意把特别的称呼给你。女人用亲爱的称呼你，摆明就是深爱着你，想和你有更进一步的发展。女人把自己的爱都装进了这个称呼里，你一旦听到了，就别再忽视他的情意。对于女人来说，能够这样大胆直白地称呼你，已经消耗了她很大的勇气。她希望你能因此感知到她的深情，你若感知到了，就好好去回应她吧。
小红情感总结，女人的爱会从平淡到热烈，会从浅显到深入，随着感情的加深，女人就不会再像最初那般冷静和矜持了。在深情厚谊的驱使下，那些不敢做的事，不敢说的话，都会情不自禁地表现出来，包括他对你的称呼。感情里任何一个小细节都是爱意的传达，称呼自然不例外。女人在没有勇气直言深情时，就会借助小小的称呼来达到她想要的目的。所以说，女人这样称呼你，八成是认定你了，别不懂。女人试图用称呼来让你感知到她的深情，可又有多少男人能懂呢？面对女人的深情，男人要细致一点，用心去感知女人向你传达过来的情意，你才不会辜负女人的爱。最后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觉得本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麻烦您点点订阅吧。